远学中医的朋友们、同志们，这个中医啊，虽然极其复杂、沉思海洋，但你学的有门了。我有个简单的歌，这是为了初学容易记忆。这个歌来说：“理据数方立本宗，富贵俗气贵变通。若能运用方寸地，神灵变化永无穷。”学在于应用嘛，你开始光想这多难那多难，他前方那都分多得很，那有入门，你就是开始学个简单的药性吧。等你入门了，你将来一生的那通科学着了，等行医的时候了。我当初学的时候不都这样，学一个简单的药紧的。也治住他要害病了以后，心里动静了，再往沉住学，这样一来呀、你一生的问题你就学会了。当初学，谁都想着考为难，或者家庭没有过去没这传统，或者是买不来书本，在这个情况下呀，我也要求国家应该大量支持学中医。不然中国的中医有这个可尿味儿后继无人的危险，完了。